今年69岁 ，OK， 大概三年前他中风，嗯，然后他一路来总共有三次中风，嗯，他已经不能说话，也不能自己去吃东西，嗯，所以全部都是要我们去帮助他，他只能用眼神就跟我们沟通。当我知道的时候是非常辛苦的，因为很难去接受这个事实，就是他一路来就照顾我，现在就换由我来照顾他。我知道我爸爸中风的时候我还在国大读书，就是第四年，所以会比较困难，好像要跟朋友出去的时候就会拒绝他们，因为要去照顾爸爸。现在会比较幸运，就是我学会了正念，就是 mindfulness， 所以它帮助我有意识的就了解到自己的情绪如何，学习如何的去控制，去了解自己情绪是很重要的，对，对于看护者来说，嗯。UFM 1003优选好歌，非听不可。